好，看下一个单词叫做 assiduous，大家看下这个单词啊，叫 assiduous，重音在第二音节。重音在这儿啊，叫 assiduous，叫勤勉的、刻苦的，啊，勤奋刻苦的。我们在以前学过哪个词呢？叫勤勉刻苦呢？咱们学过一些比较简单词，比第一个叫做hardworking，第一个。第二个呢，学了一个单词叫做工业那个词的变化，叫 industrious，还记得这个词吧？对不对？industrious 啊，那个就是工业，去 y 加 i o u s。那么 industry 不要忘了有勤奋的意思啊。如果作为名词来讲，除了表示行业，要勤奋。industrious 还有一个呢，叫什么呢？叫 diligent。这个六千词汇，看这个稍微难一点点。它虽然在托福里也有了，但它本身在大学词汇里也有了，叫 diligent，也是表示什么意思呢？叫做勤奋的啊，勤奋的啊。如果你不知道这三个词，你把它这三个最基本的三个词写在旁边啊，叫做 hardworking 啊，第二个叫做 industrious，还有个叫做 diligent，都是表示勤奋。那么 assiduous 呢，也表示勤勉刻苦的。那么我把这个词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词为什么叫勤勉刻苦？大家看一下，重音在第二音节，所以前缀很容易确定了，因为重音在第二音节，还 a 加辅音双写，就加强。后形容词后缀谁？Ous。那么这个词的剩下的光杆司令就剩这三部分，突出这三个字母了，就是 SID，SID 这三个字你读一读，你就读这三个字母，读 SID，SID，SID，你觉得应该来自于谁？加强怎么着是很勤困，勤勉刻苦的，SID 应该可能是谁的变体？脑子里有想出来吗？它来自于谁的变形？SED，它们都是来自于 SID 的变形，T 和 D，加强坐在那里。你看咱们要考试的时候，你看整天一个同学就从早上就坐自习室，一坐到晚上，在那一坐什么不干啊，不吃不喝就在那狂背啊，这个叫做加强坐在那，叫勤勉刻苦的 sit 和 sit 啊。它下面会有一些派生词，那么我展开我给大家说一说啊。第一个单词叫 insidious，第一个，第二个单词叫做subside。下一个叫做 preside，下一个叫做 dissident，下一个叫做 sedentary，下一个叫做 sedulous，下一个叫做 supersede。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样几个词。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几个词啊。喜欢的同学还是先读一读啊，词根在这儿呢。这个词根非常好理解，sit 是 sit 的变形。第一个单词叫做 insidious，你看这是坐在哪儿呢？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坐在里面。记住我的一个解释，三部分造成坐在里面的人啊，坐在暗处的，这叫什么？叫阴险的。恶毒的、阴险的，或者形容一个事情叫做暗中危害，形容人就表示阴险恶毒，表示事情就表示暗中危害的、暗中危害。你看，咱们经常会说这人坐在暗处，记住我的一个解释啊，您坐在里面吗？往里坐，坐在里面的幕后黑手，这是更加阴险的啊，阴险的，坐在暗处阴险的，加强坐着是勤奋刻苦的啊。下一个 subside，这往哪儿坐呢？这不要想边儿啊，就想 sit。还是它的变形，坐下来叫什么呢？你看咱们在生活当中，大家想想什么叫坐下来？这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场景？就是在宿舍当中，老大和老三俩人打起来了，老二在中间赶快说说坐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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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这样的一个动作，坐下来这干嘛呢？这是叫做平息减轻、平息安抚这样的一个动作，使人坐下来，坐下来 subside 平息减轻。平息点。下一个词叫 preside。preside 这个单词呢，注意的时候，注意它有个用法，它搭配 over 使用这个不及物动词啊。比如说它表什么意思呢？叫主持。比如说市长主持这次会议 ，the mayor presided over the meeting。The mayor presided over the meeting。要知道表示主持。其实这个词大家在发现，你看坐在哪儿？是坐前面的嘛？主持或者翻译成叫做掌管、负责两个意思。第一个叫主持，第二个叫掌管负责。preside 这个单词呢，不要忘记它的加长一点点，其实就是哪个词？是不是就是总统那个词啊？班长、校长，是不是就那个词 president？ 对不对？你可以通过总统去记，那总统就掌管负责的嘛，坐前面的嘛，坐下来，坐下来，平息。这个 preside 坐前面的，这个叫做什么呢？叫做掌管负责。好，看下一个单词 dissident 两个词，形容词和名词大家可以看一下啊。那么这里边这个 dis 作为前缀来讲 ，apart， 这我在第一天给大家讲过了。分开，掏钱付钱怎么说？支付怎么说 ？Disperse， 离开钱包，还记得吗 ？Disperse， 那你看这怎么做？是不是分开坐着呀 ？ENT 后缀了。什么叫分开坐着呢？你看咱们生活当中也是一样。来，同学选 A 的同学坐靠窗户，然后呢选 B 的同学坐靠墙。那这种大家会发现，这同学就分成两波了，分开坐着。那这两波同学什么呢？叫做持不同意见的人，反对者都行。名词就表示持不同的意见的人或者是反对的人。形容词就表示持不同意见的，反对的。
分开做。你觉得这个左蓝营的坐左边，这个蓝营的绿营的坐右边，是这种感觉，分开做，持不同意见的人啊，持不同意见者啊，反对者啊。好了，那这边这个不说了啊，看最后这三个词啊，最后三个词，第一个词叫做 sedentary 啊，这边注意这个 sed 呢，它也是来 sit 变体，元音变了一下，i 和 e 变，t 的也变了。sedentary 表什么意思呢？叫做久坐的，长时间坐立的，keep long sitting。啊，long sitting 叫做长时间坐着的、久坐的 sedentary 啊，sedentary 啊。下一个单词叫做 sedulous，S-E-D-U-L 就是个 L 啊，L-O-U-S 啊，sedulous，O-U-S 还是形容词，你看叫充满了坐着的，这还是一样，充满了坐着的。这个词呢跟谁同义词？跟书上同义，也是一样。这人整天就那儿坐着，充满了坐着，一坐不动，叫勤奋刻苦的啊，叫做勤奋的、刻苦的，叫 sedulous，读一读 sedulous。啊，好，最后一个单词叫做 supersede 表什么意思？你看 super 作为前缀，咱们之前给大家已经讲过了。我之前给大家讲了一个单词叫做超级无敌流吧，叫做过剩的怎么说 superflu 还记得吧 superfluous 再来一遍，流的很多叫过剩那个词 superfluous。我说过，当时 super 作为前缀来讲，方向表是在上面嘛，你看坐在你上面了。你俩同时竞争，他这人啊坐你上面了，你看看啊，甄嬛坐在华妃上面了，是这种感觉，叫什么？取代了他。这种感觉叫取代、淘汰的意思，代替、取代，或者翻译成叫淘汰的意思。记住，坐在你上面，蹬你脑袋上面了，叫做取代、淘汰的意思。supersede 这是一个动词啊。好了，那么这个 seed 下面一共就这些词说完了，咱们来一个一个看一下。第一个词啊，跟着过一遍啊，加强作者 assiduous 反复多，再次强调一定要多读啊，叫做勤勉刻苦的，坐在暗处阴险毒辣，坐下来坐下来，平息，坐前面总统是掌管负责主持，分开坐，持不同意见。啊，下面啊，久坐的 sedentary 长长的坐得很长，这是就坐最长的这个单词叫做久坐的。下面充满了坐着的 sedulous 还是表示勤勉刻苦的。最后一个词坐你上面了，淘汰取代把你坐下去了啊。好了，那么这次结束了，让我们看一下边那懒惰的，刚才刚说过还记得吧？气动最慢吞吞，很懒惰 slothful 加个 ful 变成形容词了呗，对不对？叫懒惰的啊，懒惰的啊。好，让我们看下边下一个单词，下一个单词叫做 assimilate。啊，大家看这个单词啊，叫 assimilate 这个词叫做吸收、理解，或者叫做同化，思想语言上的同化啊。你说你在美国待了10年，你回来之后你会发现你的人生观、价值观和美国人是一样的了啊，这个被美国所同化了，跟中国人不太一样了啊，这种感觉叫做第一个叫吸收、理解，吸收了他们的文化，吸收了他们的一些信息啊。 assimilate 及物动词直接用就可以了啊。那么这个词的意思也是比较好记的，看懂了吧 ？AS 是一个加强。啊 ，AS 是一个加强。那么中间部分大家能看出来，中间部分是哪一部分？是来自于 similar。啊，中间部分就是加强变得越来越相似了，就是这种感觉，越来越像了。现在随着改革开放，我们中国人好多人的啊，这个为人处事的做法啊，你看看也是跟美国人资本主义的那套东西都是一模一样了。现在是这个叫做 assimilate 啊 ，assimilate。那它里面出现了一个词根，看看 similar， 它和谁呢？和像 simul， 还有 symbol。这三个都是同根的，你看元音就变了 similar 吗？这也是 same， 都来自于 same， 最核心的还是来自于相同。其实 similar 也是来自于 same， 对不对？也是来自于它啊。那么咱们来看看下面有哪些词啊。第一个词 simultaneous， 第二个单词啊叫做 dissimulate。下一个词叫做 dissemble， 动词形容词。好，我们来看看这几个词啊。第一个单词叫做 simultaneous， 第二个词叫 dissimulate， 第三个叫做 dissemble， 啊 dissemble。 好了啊，我们来看一下啊，还有啊一个 very similar。 好，咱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单词叫 simultaneous， 注意在这儿啊 ，simultaneous， simultaneous 啊 ，simultaneous 表什么呢？叫做同声传译的、同步的、同时的啊，同声传译用的就是这个词 ，simultaneous interpreter， 口译员，同声传译员用的就是它 ，simultaneous interpreter。simultaneous 表示叫做同时的、同步的，你就只要抓住相同就可以了，就是相同、同时的、同步。第二个词叫 dissimulate 和 dissemble， 把这两个词需要大家放到一块去背啊，你看啊。这两个词都是 dis 开头，词根后边都一样，就这两个词几乎就等于造词结构是一样的了。这个 dis 在此处呢，不是表示否定，它也不是表示分开，
那么我说过，大多数前缀都有共同的一个意思，表示加强嘛。加强相似，这就是强调是一个像的意思。它是什么？怎么样去像呢？怎么样就越来越相似呢？这个叫做伪装掩饰。你看，掩饰、伪装一个动作，伪装这个动作就是弄得很像嘛。比如说，说个短语，大家感受一下。比如说，dissimulate myself as a beggar，dissimulate myself as a beggar，把自己伪装成一个乞丐。作为一个什么什么，把自己伪装起来，这个叫做 dissemble。所以这个 dis 不能去否定，你要否定的就是不像了，不像呢不能叫伪装了，伪装就是故意弄得像，这才叫伪装。所以这两个词是同义的，dis 开头这两个是同义词，像叫做伪装掩饰啊，伪装掩饰叫做 dissimulate dissemble 啊。好，最后一个单词叫做 very similar，very similar 就更简单了，similar 叫做相似，very similar 就是非常像，是这种感觉吗？对不对？very 嘛。那么这里面我其实说这个单词的一个目的，主要给大家先铺垫一个词根，就是个 very。very 作为词根来讲，它表示的意思叫做 true，叫真。啊，一会儿可能会说得到啊，very 表示跟真实、真的有关啊，真的有关。所以这个单词叫什么？叫做逼真的嘛，叫做非常像的，就这个意思。你看，如果咱们拆分去记，你看怎么去记？真像啊，al 形容词后缀嘛，就是貌似真实的、逼真的、真像啊，就这个意思啊，叫做逼真的啊，逼真的啊，非常像的啊。好了，那么这个词下面一共就是这样几个啊，simo 来自于 same 这个词。那不要忘了有个前缀，其实也是来自它。前缀是谁？sym 和 sy。and 这都来自于 same 啊，都来自于 same， 都是跟相同相似有关啊，都是跟相同相似有一些关系啊。好了，说完这个词再读一读 assimilate， 加强越来越像，叫做同化，思想上的同化啊，同化啊。好，看下一个单词，下一个词读一读，叫做 attenuate 啊，大家看这个单词啊，叫做 attenuate。 attenuate 这个词叫什么呢？叫做削弱的意思，叫程度上的削弱啊。那么我把它的反义词写旁边你就明白了，它跟谁对立？跟增强。增强咱们学过哪个词？比如说来回忆回忆基础词汇里面的词，这都是四千的词汇了啊。enhance 是不是增强？还有哪个单词？我们说叫做 reinforce， 来自力量嘛 ，reinforce， 增强和削弱，力量上的增强，程度上的增强，削弱，这俩是一组啊。enhance 和 reinforce 这两个都是增强，来自力量，再一次注入力量，增强。enhance 也是增强提高啊。好了，那我们来看看削弱这个单词，也是一个及物动词啊，及物动词前缀。还是能看出来不可避免的就是 a 加复音双写，后缀是谁 ？ate， 对不对？后缀是 ate。那么这个词就剩下了核心的部分，就是 tenure。这个词根呢，实话说比较难背，为什么呢？因为它下面一共有三个派生词，而这三个词呢，在基础词汇都没有，都是咱们在北美考试当中才出现的词汇，就是咱们在四六级里都没有的词啊。tenure 作为词根来讲，它本身表示 thin， 表示什么意思啊？薄 ，thin 表示薄的意思啊。你看它下面啊，有这样哪三个词？就这样三个词，一个叫 tenuous。还有一个就是 short 这个词，你看我重新写一下 attenuate， 还有最后一个就是 extenuate， 就这么三个单词，大家可以把这三个词放到一块儿，你看一看啊，这三个词全是翻成薄的意思，都是跟薄有关，变薄嘛。第一个单词 tenuous 叫做薄，你看是不是加个的呀？就叫稀薄的，就这个意思。我说个句子，大家感受一下 tenuous， 先读一读啊，前面加个十，你就想想十英，比如说咱们造个句子啊。地面十英里以上的地方的这个空气，十英里以上地方的空气啊，这个很稀薄。你可以怎么说 ？The air 10 miles above the earth is very tenuous. The air 10 miles above the earth is very tenuous. Tenuous 很薄 ，very thin 就这个意思。所以通过十去记，十英里以上空气稀薄的，薄的。那么这个薄呢，第二个意思还可以表示什么呢？比如说我说个短语，大家感受一下。比如说我说啊 ，tenuous evidence， tenuous evidence， 什么样的证据啊？想一想。什么叫薄的证据？这个证据有点薄，什么样的那种感觉？叫做无力的、不足的证据。你这抓它还不行。刚才我讲了一个词，还记得吗？之前给咱们给大家讲的叫做有说服力的证据，还记得吗？叫 persuasive， 还有叫什么？叫 cogent。脑子里想想这个词 ，c o g e n t， 用手写一写。如果想不到的同学 ，cogent evidence， 那这也是表示无力的、不足的证据，无力的、不足的啊。好了，看下面这两个词，这两个词呢就是前缀不一样呗。后边全是动词后缀，全是薄。你看，加强变薄，就使变薄，就这个意思。使变薄，你翻译成这个意思也行。使变薄不就削弱吗？使变薄，削弱的意思。这个 ex 呢，它不是向外变薄，它其实也是一个加强。啊，但你看注意一下啊，这个强调使什么变薄呢？写个小括号写在旁边。它一般都强调的是使罪行变薄，叫什么呢？叫做减轻，还是变薄，叫减轻的意思。但这个减轻，注意它一般都强调是减轻罪行啊。所以你看这三个词扩到一起去背，全是这个字，全是薄。第一个是薄的。稀薄的，第二个是使变薄，程度上的变薄嘛，叫削弱。最后一个是罪行变薄，所以薄的使变薄，罪行变薄，这样去记。三个全是薄，在十英里以上，十这个词根都是跟薄有关啊。attenuous, attenuate 和 extenuate。
它的反义词刚才已经说完了啊，就是反义词叫做 reinforce 和 enhance 啊。好了，那么这个词到这里不说了啊。好，让我们继续看下一个单词，下一个单词读一读，叫做 augment 啊。大家看这个单词啊，叫做 augment 啊。augment 这个单词呢叫增加，注意一下这个单词呢它完全等于 increase，意思是一样的。那这里边我要重点强调一下，就是说这个单词大家要看一眼啊，哪个地方需要注意呢？就是这个单词呢，注意它是 ment 结尾，因为咱们在中学到大学一直背的单词，ment 结尾的词一直背的都是名词，但这个比较特殊，它是一个动词。啊，它是一个动词啊，这个需要大家重新看一下，审视一下啊。这个词怎么去记它？我说一下，你看啊，这个单词大家词根肯定是不认识，但你看你乍一看你会觉得这词跟哪个词有点像，你看跟哪个词有点像，是不是跟这个词有点相近啊？是不是跟这个词有点相近？argument，argument 叫什么？是不是叫做争论呢？啊，对不对？啊，你要考 GRE 的同学以后，argue issues 咱们都知道啊，叫做争论这个词，咱们初中就学过这词嘛，初高中的词汇嘛，叫争吵、争论。所以这个词你就作为一个形近词去记，就记住跟争吵长最像这个词就是增加争吵。两人在一起时间久了，那难免你刚开始的时候，男生总是去顺着这个他的女朋友，但时间久了就完蛋了啊，两人天天吵，最后动手啊，最后就完了，split up 就完蛋了啊。所以这要知道一下，叫做增加争吵，增加争吵，这是最直接的一个记法啊。两个人在一起时间久了，增加争吵。那么这里面通过词根呢解释一下，通过词根说一下 AUG， 它和谁呢？和这个 AUC 还有 AUD 啊，注意这他们仨这是一家的，表示什么意思呢？这个词根本身就是跟增加有关 ，increase 啊 increase 为什么要增加呢？这个 odd 它其实就来自这个 add 这个词，一个变形，就元音变了一下 odd add。啊，跟增加有关啊！你看，如果用咱们熟词来解释它的话，哪个词啊？看看这个词有没有学过啊？哪个词呢？这个词叫做 auction。auction 叫什么意思？AUCTION 叫拍卖。大家看这个词有没有学过？AUCTION auction 叫做拍卖的意思。那么这为什么叫拍卖呢？你看拍卖出来的增加嘛，不断增加产品价值嘛。比如这瓶水卖10块钱起拍啊，往上15、20，最后以25块钱成交了，这个叫 auction。它和 action 长得很像，但就差一个字母。啊，增加产品价值叫增加啊，叫做拍卖的意思。所以这个就你要通过词根记就非常难记了，不好记，啊，不太好记啊。但它下面还是有几个派生词的啊，我需要解释解释啊。下面这个单词叫什么呢？叫做August 啊，auction August 啊，看看这个单词啊，叫做 August。August 这个单词呢表什么呢？叫做威严的。啊，其实这词就是来自八月那个单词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就是来自八月那个单词啊。那么这个词其实原指的就是指奥古斯都大帝，古罗马的一个皇帝的一个称谓。八月份嘛，这个他为了与这个七月是 Julius 凯撒，凯撒 July 嘛，凯撒大帝死后为了与他平起平的，从二月份拽出了一天。因为正常你看咱们数数的话，应该是数七月份31天，八月份应该是30天，但他为了与七月平起平坐的话，那他也变成了一个这31天，所以说这个它其实本是来自于皇帝的一个称号，奥古斯都。那么它是来自于皇帝的特点，就是不断增加。因为皇帝什么特点？至高无上，越来越高的感觉，也是有一种给人一种增加的感觉，叫做威严的。所以就通过八月七就行了啊，八月皇帝威严的 August 啊，叫做 August 啊，把它放到一块就可以了。那么还有一个单词叫什么呢？叫做 audacious。叫做 audacious 这个单词呢比较难一些啊，你看看啊，这里面首先注意它出现了一个后缀，这个后缀是我们在这个词汇课上第一次讲到的一个后缀，所以大家以后注意一点，如果你碰到一个形容词它是 ious 结尾，那麻烦你往前再看俩字母，如果前面是 acious 结尾，注意这是整个一个后缀，它表示的意思叫做什么什么东西很多的，什么什么东西很多的，你看啊，什么东西多，不断增加的多，变得越来越多越来越多，这叫什么呢？强调一种膨胀的感觉，越来越大越来越多的，强调什么大？脸大。越来越多叫什么？叫做厚颜无耻的，或者叫做大胆鲁莽的，胆儿大的，不断增加，胆子不断增加。记住一个解释啊，胆量增加，它强调这个意思。Audacious， 叫做大胆的，大胆鲁莽的。第二个还可以表示叫做厚颜无耻的，大胆鲁莽的，厚颜无耻的。咱们之前也给大家讲过一个厚颜无耻，还记得吧？我说这人总是抛头露脸，前面吧 ，effrontery 又过一遍。有没有印象？中间来自 bird 嘛，脸总向外嘛，还记得吧？抛头露脸的人也是厚颜无耻，但它是名词，是形容词。厚颜无耻或叫大胆鲁莽的 audacious。比如说，再给大家再造一个啊，你看啊，大家看这个单词 loquacious， 话多的。先你看这个词自己是否能解释出来了？为什么要话多的？多在这儿吗？为什么要话多呀？前面这个 loq 应该是来自于谁？是不是来自于说话这个词叫 log？
log 吧，可和哥发生通假嘛？log 为什么要叫说呢？对话怎么说？dialogue loquacious 能反应过来吗？log 它的词根来自于 log，这个 log 以后我再给大家讲啊，loquacious 这个以后也会再次讲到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词啊，叫做话多的，那这是增加的多，不断增加的多，叫 audacious，叫做大胆鲁莽。啊，大胆鲁莽的，厚颜无耻的，那八月皇帝威严的，不断增加争吵，增加争吵，放到一块儿，augment 啊，augment。那么同义词啊，补充两个，第一个词 accretion，accrue 啊，第二个叫做 mount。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样两个词啊，跟增加有关的两个词，在这里补充一下啊。第一个叫 accretion，那么它是名词了，ing 也很显名词。最后一个呢，就是 accrue，accrue 是动词，是它的动词形式。啊，accrue 是动词，这是名词啊。这两个词呢，你看还是加强，中间部分它是来自于谁呢？它是来自于谁？它是来自于 create 创造这个词。accrue 这个词呢，叫做增加或者积累，一般都强调自然的积累增加，越来越多。比如说你钱放在银行，利息越滚越多，利滚利，利打利越来越多，这要知道一下。accrue 它是这个 accrue 这部分，它是来自 create 的一个变形，是来自它变名词的时候又给还原了。为什么叫做增加？就是不断去创造嘛，加强创造这个东西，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叫增加，这是动词，前面是名词，这个要做一个重点看一下，因为 A 字母比较靠前了，也比较好记一些。叫做 accretion，下一个词叫做 mount。mount 这个单词呢，大家看到这个词之后呢，我相信大家可能会脑子里想一下，哎，是不是山的那个词的前半截呀？对不对？哎，mountain 这个词嘛，不知道它的前半截嘛，所以它第一个意思叫什么？叫登上，登上，攀登的意思，有这个意思。比如说我们说上马，叫 mount a horse 这样一个动作，骑上去的意思，骑上登上，这个意思是最直接的，大家就通过山去记，你把那个山可以写在它旁边。它的第二个意思也是增加。你看往上登嘛，登上去嘛，往上走的嘛。比如说我们说药费逐年增加，这两年每年越来越多，越来越多。那个叫做 the medicine fee is mounting, year by year, 啊，逐年的越来越多。mount 不断往上登的感觉，叫做增加啊，叫做增加的意思啊，叫做 mount 啊 mount 啊。那么这里边这个 mount 作为一个展开，要么以后后面就讲不到了啊。有这样一个 mount，一个叫做 paramount，一个叫 surmount，在这里面做一个补充。啊，所以同义词一共有这样两个啊，不存在旁边了。一个叫 accretion，啊，不断创造是增加，记住加强创造是增加，越来越多，越来越做越多。登上也是增加啊。那么下面有两个来自 mount 这个词的一个派生，第一个叫做 paramount，paramount 这个单词呢形容词，我相信看过一些电影的同学，大家对于这个词应该也会有点印象，叫做派拉蒙电影公司，对不对？派拉蒙电影公司大家应该对于这个词有点印象啊。para 作为前缀来讲呢，表示什么意思呢？以后我再讲它，但现在有个印象。para 作为前缀表示在上面的意思，有这个意思。你看咱们学过天堂怎么说？Paradise 啊，回忆回忆这个词啊，去过天堂的同学想一想，在上面嘛，Paradise 啊，所以应该要骑到山上嘛。为什么咱们那个电影公司那个宣传片的片头是一个雪山，然后出来这个一堆五角星，还有印象吗？登到山顶嘛，叫至高无上的，记住这个解释。你看后面是山，登到山上，在山顶上，至高无上的，或者翻译成叫做最重要的。注意这个词本身就翻译成最重要的了，它没有比较级和最高级，它本身就翻译成 the most important 啊，叫最重要的 paramount。啊，派拉蒙最重要的。下一个词叫做 surmount，surmount 是一个动词，啊，surmount，sur 注意 sur 作为前缀有两个意思，第一个意思也表示在上面，咱们学过哪个词呢？表面，咱们说 surface， 对不对 ？surface。第二个还学过哪个词？还学过一个词过多 more， 哪个词呢？幸存，多活下来的人，你看这表多吗 ？survive。外部是活嘛，多回来一些人，这叫幸存下来。那么这单词你看是怎么登啊？登哪儿？也是登到上面的感觉，但它是一个动词，叫什么呢？啊，叫做征服、战胜的意思。征服、战胜，叫做 surmount 啊 ，surmount somebody or something， 征服、战胜的意思。你看，骑到你上面了啊。咱们这个小的时候如果打过架的同学，你想两人打架啊，一般往往上面的同学把下边同学压在底下啊，是不是啊？你看骑在他身上，问你服不服啊？骑在你上面，记住这个解释，征服了你，叫 surmount。啊，surmount。那像它的正常的一个派生，你看能不能看出来这怎么翻 ？insurmountable， 是不是正常的一个派生？就是 able 是能 ，in 是否定嘛？不可战胜的，不能超越的，不可战胜的，就这个意思，不能征服的嘛？中间是骑到你身上是征服，派拉蒙就是至高无上，你看带雪山的那个，那电影公司至高无上的最重要的啊 ，mount 这就是骑或登或者表示增加的意思啊。好了，那么这一次到这里就结束了啊。那减少的词后面我再给大家去讲哈、啊。好。好，让我们继续看下边下一个单词啊，下一个单词叫做 austere 这个词啊，大家看一起看一下，叫做简朴的或者叫做严峻的、严厉的都可以啊。我们来看一下啊，
首先我们一想到熟悉的单词，可能会想到严格严厉的，就是 strict，对不对？哎，第一个你可以跟它放到一块儿去记啊，叫 strict 这个单词啊。第二个呢，这个单词呢还可以有什么意思呢？叫简朴的、朴素的，我们说叫做 plain，P-L-A-I-N，对不对？plain 这个词也可。第三个还可以表什么呢？叫做苦行的。这个也有这个意思啊，苦行的禁欲呢，咱们之前讲过一个单词，还记得吧？我说体育比赛啊，之前要进行禁欲苦行，哪个词？叫做体育比赛的怎么说？体育比赛的叫做 athletic， 那这叫什么？叫 ascetic。可以把第三个意思补充在旁边啊，补充在旁边啊。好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词为什么我们叫做严格严厉的？它是来自谁呢？来它的后半部分，就是来自于这个 stern 这个词啊，它其实来自这样的一个单词，就是 stern。stern 表示什么意思呢？表示的意思叫做严格严厉。啊，注意它是来自它的一个变体啊 ，stern 本身也是一个托福词汇，叫做严格的、严厉的。这个怎么去记它呢？这就通过一个谐音记就可以了。你记住是对你非常严格，所以怎么总是怎么的，死瞪，死死的瞪着你。你看你爸妈对你非常严格，你今天晚上回家十分钟，死死的瞪着你，眼睛里冒火，这种感觉瞪死你，叫做 stern 啊 ，stern。那么这个 au 呢，加了一个前缀来讲，它其实就是一个加强，跟 a 是一样的啊 ，austere，austern， 你感受感受 ，austere 啊，叫做严格。严厉的啊，严格严厉的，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说叫做严格的人，你看严格要求自己的人叫做禁欲，不乱搞啊，不乱来啊，还有一个就是他们朴素简朴，一共有这样几个词。但它的反义词就是谁呢？就是装饰的 decorated， 很花哨的，很装饰过度的啊。注意一下他们的反义词就可以了啊。这个词呢没有什么其他展开词，大家把这个词写在它的下面就可以了。stern, steer, austern 啊。好，看下一个单词，下一个单词叫做 authentic， 大家读一下这个单词啊 ，authentic。authentic 这个单词叫什么呢？叫做真正的、可信的啊。看一下这个词，叫可信的、真正可信的啊。那么这个单词呢，它是来自于谁呢？它其实是来自于 author 这个词，作家这个词啊。说其实这个 authentic 它其实原本可以还可以指什么东西呢？还可以指这个啊，我们说一些作品呢，一些艺术品是真迹的，真的出自作家手笔的啊。比如一看这个画是唐伯虎画的，咦，这是你画的，这是真的，这个叫做 authentic， 它是来自作家这个词，所以通过作家去记，就是来自作家本人的，叫真迹的，真正可信的啊，真正可只有作家说的话才是相信的，其他人传的都是流言蜚语啊，这种感觉啊。好了，那么这里边这个真呢，在此处呢，它也没有展开其他的词，因为它就是来自于 author， 大家记住就可以，来自于作家叫真的，那么。表示真假的，咱们做几个这个近义词和反义词的这样的一个补充啊。第一个单词叫做真的词，叫做 veracious 啊 ，veracious 啊，大家看一下这第一个词啊 ，veracious 这个单词，咱们在以前学过哪些词？比如说 real， 对不对 ？true， genuine， 这我就不用一个一个写了啊。这个词呢也叫真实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词也叫真实的。这个词为什么叫真实的呢？这个后缀刚刚讲过，就是 acious 这个词 ，acious 表示什么东西很多的。什么东西很多？那 VER 还记得吗？我刚才又给大家讲过，我说 VER 表示真，还记得吗？真相啊，怎么说？非常像，真的是一样的，这个叫 very similar。你看真好怎么说 ？Very good， 对不对 ？Very similar， very 啊，叫做真的很多，这个就是真实的。所以这个 VER 刚才已经给大家铺垫了啊，对吧？哎，刚才给大家已经铺垫了，表示真作为词根跟真有关。第二个表示假，假的词，第一个叫 bogus， 还有叫 phony。bogus 和 phony， 把这两个放到一块啊，两个都是形容词啊。咱们再来看第二个词 ，phony，phony 叫假的、冒牌的啊。这怎么去记？就来自于声音这个词。咱们中国有一句老话叫做什么？叫做耳听为虚，听到的声音的都是假的啊。你看一看，现在看到反正也不一定是真，但是听到的大部分都是假的、传的。所以通过电话声音这个词去记啊，假的。而下面这个词呢，叫做 bogus，bogus 这个单词呢也是形容词，也叫做假的、冒牌的啊。大家可以通过一个词组读一读，比如说我们说啊 ，a bogus doctor。一个什么呢 ？bogus doctor 叫什么？叫庸医，就是假医生、冒牌医生，这是冒牌的一个医生。这个词比较难记一些，因为我之前给大家讲，我说 US 呢，它本身在这个拉丁词根当中是一个拉丁名词的拉丁后缀啊。你看一看啊，这个一个名词后缀了，拉丁语当中的一个名词后缀。但是这里面为什么变成了形容词？就是因为这个 B 如果大写的话呢，这个 B 如果要大写的话，大家可以看一下。啊 ，B 如果大写的话呢，它表示的就是指这个一种印造伪钞的一个机器的名字叫 bogus， 鲍格斯啊 ，bogus 啊，所以它其实本身是来自于一个专有名词，就是一个印制假钞的一个机器。后来这个 B 小写之后呢，就用这个假印假钞这个假的东西来形容表示东西是冒牌的、假的。啊，所以说这边它主要是来自一个名词的一个小写之后变成了这样的一个形容词的一个用法，所以大家把它放到一块儿去记一记就行了。这两个啊，两个词也都是比较难一些。我们在口语当中比较简单的词，你看说假的，咱们在这个生活当中也会用，就是托福里边也有，就比较简单一些叫 fake， 见过这个词吗？也叫假的，比如说你这个假的 LV， 假的 Prada， 假的爱马仕，这叫 fake。
啊，假的，冒牌货嘛，它是来自于谁？是就是来自于 fact 这个词根，做这个词根啊，叫做 make 嘛。所以你可以把，你如果你说老师没有背过 fake 这个词，你就可以用 make 去记，一个是造 make 做嘛，一个是伪造，造伪造，制造伪造，make fake make fake，veracious 真实的，veracious ver 跟真有关，very 是真好，真棒，真好，very 啊真得多，bogus doctor 冒牌医生，声音的也是假的啊，冒牌假的啊。好，那么这个词到这里就不说了，真假就这几个。